好，谢谢主持人。然后各位美女部落的大家早安。那我是雅思信义店的院长，我姓高。那我的主要的专长是皮肤科，我当皮肤科医师已经8年了。我8年前进入台大皮肤科，现在已经第8年这样子。那我今天会帮大家介绍就是 Clarisonic， 就是科莱利它的最新科技。因为大家有看到说，其实引起美国这一个旋风的一个这样子的一个最新科技，它其实是今年清洁产品很重要的一个划时代的突破。它可以让我们的皮肤在一个不受伤的状况下，可以达到一个很好的清洁力。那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是今年洗脸最新的趋势。现在这样。那我先跟大家介绍一下什么叫音波。音波其实就是一个音波振动技术，就是他们克莱利它有个专利的技术，就是它是一个稳定的一前一后的一个摆动方式。大家可以看像节拍器一样，它是左右的摆动，所以它的翻译可以叫音波振动，我们可以叫振动，可以叫震荡，它的英文叫 oscillation， 所以之后我都会用震荡来翻译它。震荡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原理，它是一个左右一前一后的一个双向摆动方式。我们大部分我们耳朵听得到音波的一个频率呢，大概是20赫兹到2万赫兹。那音波的振动频率如果高于2万赫兹，我们就叫超音波。那清洁皮肤最有效的一个频率是80到200赫兹。所以克莱利它选用的一个频率呢，就是176，它一个专利的赫兹，它是用来清洁我们的毛孔最有效的一个频率。那大家可以想象说，像我们以前高中或者是我们以前学自然科学，其实假设一个管子，它很长，里面卡一个圆形的东西，我们表面怎么去洗，它当然是洗不出来。但是如果说我们用一个振动的方式，上面有个音波去震荡它，它这个球它就一直震动，它就慢慢就会被震出来。它的原理是这样子，所以这跟我们刚才主持人有提到跟手洗最大的不同，是因为它有一个震荡的方式，它音波的震荡每秒有300下，它去震荡它，那这个音波往下传递到我们的毛孔深层，可以把我们毛孔深层的脏污、我们的残妆，还有我们的一些粉刺、一些氧化的物质，把它震荡出来，这是它最重要的东西。这个概念大家一样。下一张。好，那我们可以看一下这影片最适合脸部的音波振动，就是我们刚才说的专利的赫兹是176赫兹，它每秒可以有300下的左右微粒振动。那它是我们是把它用侧面跟正面用慢动作把它播放。其实你们真正在使用的时候，其实是看不太到这样子的一个东西。你可以看到是左右振动的，然后每一秒要300下这样子是非常非常快的，而且它的振动其实是很细微的我们可以看下一张。那如果是一般的外面我们以前用的旋转式，它其实只有单方向，它就是360度的这样转，就像摩天轮这样，就有360度的转。那其实360度的旋转式的跟这种震荡式的、音波式的，其实是差别很大。下一张，那我们可以看一下旋转式的影片。旋转式的话，其实它就是一个刷头，然后这个刷头它就是360度的转，360度的转，360度的转。那我刚才跟大家解释过嘛，假设我们今天一个毛孔这么的深，里面有卡东西，你在这边一直转360度转，360度转，怎么转它都转不出来。但是如果我们这边有个音波的震荡，把它从里面震出来，这是一个专利的技术。这就是为什么它在美国卖的这么好，在台湾一天可以卖1000台破纪录，在那个百货公司1楼，我们整个大家都排队抢购，就是因为它的清洁力真的是非常的完美，非常的好。我们看下一张，谢谢。所以呢，我们这个影片就可以告诉大家说，其实旋转式跟这种音波式的这样子的洗脸方式最大的不同。我们可以看到说，我们用在一个丝袜上面，可以看到 Clarisonic 这样子的有专利的一个洗净的方式呢，它基本上是对皮肤是一个很温和的，它不会造成一个皮肤的一个破坏。但是这种旋转式的 rotatory， 它就会造成皮肤的整个变皱、角质层的破坏。尤其在一些敏感性肌肤或是酒糟性肌肤，我们在临床上常看到一些有的人常会泛红，皮肤常常因为秋冬常会一些脱皮。用这样子的一个音波式音波净肤仪，它不会造成一个角质层的受损，所以对于敏感性肌肤会有更好的一个效果。那对于这种一般的肌肤，你用这种旋转式的，第一又洗不干净，第二又会破坏你的皮肤，真的效果是非常不好。好，下一个。那另外一个，它主打的重点是它有一个流体力学的一个概念，它造成了一个水波，你可以看到说它在水里面，它可以释放出很多流体力学的一些微细水波。这个微细水流，它可以沿着我们的毛孔深层的冲洗掉我们的毛孔深层的脏污，跟毛孔深层的
粉刺、氧化物质、油脂、细菌都可以被我们的冲洗出来。那这也是一个他们专利的设计，所以造成这样的流体力学的微细水流，可以冲洗到我们深层的一些脏污的东西。好，那我们可以看一下下一张。那旋转式跟音波科技的差别，就可以看到说他今天用手，我们可以仔细看一下他的影片。我们今天用一些颜料残妆，把它放在我们的手背上，加上一些简单的清洁用品。然后之后我们搓揉之后呢，轻轻的搓揉，其实跟我们平常卸妆或者是一般洗脸的方式是类似的。那我们在搓揉之后，我们倒上水，之后我们就会用我们的不同的旋转式的或音波克莱利专利的克莱利洁肤仪来做一个洗净的动作。那一样，我们在洗脸过程中一样可以把少量的洗面乳或洗洁精，主要是洗面乳放在我们的洁肤仪上面，然后慢慢的去轻柔的去旋转搓揉它。那左边的是一般的普通的旋转式的，右边是音波科技。大家可以看到，它留下来的残下来的颜料非常非常的多，而音波科技留下来的颜料少非常非常的多。这不仅仅是肉眼上的，我们的克莱利公司它的那个医学研究的实证是非常完整，它还有用荧光的染色去看我们的脸的皮肤，去照那个脸的那个仪。我们可以发现说，它的荧光残量非常非常的少，有的荧光它会残留在我们的皮肤的细纹、皮肤的毛孔里面，而如果使用克莱利音波科技的洁肤仪，100%几乎都洗干净的，完全是洗得非常非常的干净。这样子，你的化妆品跟你的油脂就不会阻塞住你的毛孔，尤其是一些青春痘的肌肤，或者是你本身有一些毛孔痘疤的肌肤，你本身皮肤就有一些凹陷的，你这样子光用手洗，真的基本上是深层是真的洗不到。所以你痘疤的肌肤里面的话，就真的需要用这样子超音波的仪器，才可以洗得比较干净。好，我们看下一张。好，所以这就是为什么音波洗脸，克莱利音波净肤仪是今年这么样流行的一个东西。大家记住几个重点：第一个，它每秒有300下的震动，它是一个左右震荡的原理，而不是旋转式的原理。第二个，它会造成一个微细水流，微细水流可以深层清洁住我们的毛孔。然后我们的实验证实，它有6倍，跟手比较有6倍的清洁力。另外，我们真的使用上的话，它可以让我们的保养品的吸收更加加倍，它可以增加61% 的一个保养品的吸收力。我们实验上，我们利用10几个受试者，我们给他擦维他命 C 的精华液，之后再去检测他皮肤的维他命 C 的吸收，它增加61%，非常非常多的吸收力。所以，如果你有使用这样子的一个产品，你可以让你后续的保养品的吸收来更加的完整，更加的完善这样。好，我们看下一张。好，那这个就是为什么我们可以全球卖超过500万支，这真的是非常非常好的产品。那我也是诚心推荐给大家。我们现在诊所，我们几乎来我们这边做雷射光疗的客人，我们几乎术前都是先帮他使用这样的产品做清洁的动作，之后我们再帮他做雷射，效果非常的好。然后我们也非常推荐在一些酒糟性肌肤、敏感性肌肤专用的，因为它的刷头非常的柔软，大家有看到丝袜嘛，它不会造成皮肤的受伤。另外，假设一些油性肌肤，我们也有一个油性肌肤专用的刷头，它的刷毛密度更密，它可以更深层清洁掉我们毛孔深层的一些油脂，这样子。好，那希望大家各位部落客、大家大美女今天可以有吸收到新知识，然后可以诚心的推荐给你们的朋友，这样子。谢谢大家。